本讲的最后一个部分，我们再来看一看飞机纵向机动过程的杆力特性。那么机动过程与平时平飞时候产生了哪些不一样呢？我们具体呢先来看一下。实际上最大的不一样就在于纵向机动过程中所产生的那个角速率的影响。具体呢，我们先看这个飞机处于平飞状态。对于一架平飞状态的飞机，如果我们以机身相对于气流的迎角来看的话，我们忽略大翼和尾翼的安装角，这个时候我们近似的认为大翼和尾翼那么就处在一个同样的迎角下面。这个时候呢，如果说给飞机一个俯仰运动的角速率，比如说像这样一个抬头的角速率，那么在这样一个抬头的角速率作用下呢，相对应的就是机头会向上扬，机尾呢会向下降。那么此时机尾部分的向下降就会给平尾上带来一个额外的来流方向。具体来说，这个来流方向由于机尾是向下降的，那么这样的话呢，在它向下降的过程当中，就会有一个从下往上的气流，对应的就是绿色所标出的这一段气流。那么此时尾翼上面它的和来流方向呢，就应该是前向的来流和由于俯仰转动所带来的诱导的这一部分来流的矢量和。具体呢，我们把它画出来，就是这样的一个方向。那么当与飞机平飞的时候相比，由于有了俯仰的抬头的这样一个转动，那么此时呢就会给尾翼的平尾处它的迎角带来了一个增量。平尾处它的迎角增大了，自然呢作用在平尾上，升力就会增加。而升力的增加，那么这一部分多出来的升力就会对重心形成一个额外的低头力矩。也就是说什么呢？当飞机产生一个抬头的转动运动的时候，由于在平尾上造成的这一部分流动的变化，最终会使得平尾上面产生升力，产生一个对重心的低头力矩，从而阻碍飞机的这个抬头运动。那么这个低头的力矩，我们管它就叫做阻尼力矩。阻尼力矩的大小呢，实际上具体来讲，就是和飞机的抬头运动的这个角速率是直接相关的。抬头的角速率越大，对应的阻尼就会越大。为什么呢？因为当飞机俯仰运动的这个抬头的角速率增加的时候，这个时候对于在平尾上，那么重心到平尾的距离是不变的。相应的呢，俯仰角速率越大，那么造成的就是绿色的这一部分诱导的来流，那么它的数值就会随着俯仰角速率的增大而增大。而这一部分俯仰方向的这个来流的分量越大，就会使平尾处它的迎角越大，从而呢产生一个更大的低头力矩。所以说阻尼力矩的大小实际上是和飞机的角速度、运动的角速率是直接相关的。除了平尾之外呢，实际上在大翼上面也会随着飞机的运动角速率而产生一定的阻尼力矩。不过呢，由于平尾它的力臂比大翼到重心的力臂呢要大很多，因此在我们进行定性的分析、进行快速的分析的时候，我们通常可以把大翼所产生的这一部分阻尼力矩给忽略掉，而研究主要矛盾，那么只考虑到平尾上面所产生的这样的一个俯仰阻尼力矩。前面说的呢是在一定空速下所产生的俯仰阻尼力矩，下面呢我们再来考虑一下，当飞机的飞行空速发生变化，当真空速增加了之后，会对平尾上产生的俯仰阻尼力矩造成什么样的影响？我们假设飞机此时俯仰的角速率不变，而仅仅增加飞机的平飞速度，那么具体来讲呢，就是增加飞机向前方向的这个速度，直接的影响就是会使紫色的这一部分来流的矢量变长。那么下面我们重点来观察一下，当水平方向上飞机的平飞的真空速增加，会对平尾产生一个怎么样的影响？可以看到，随着前方来流速度的增大，由于飞机俯仰运动的角速率没变，因此呢，绿色这一部分的这个竖直方向的由于俯仰运动所带来的引起的这个平尾上的来流呢，大小是没有变化的。而相应的呢，飞机的真空速增加代表的是紫色所对应的这个向量变长。那么
两个垂直方向和水平方向上向量叠加的效果，就是我们现在看的红色的这个曲线它的变化的情况。那么我们可以看到，随着真空速的增加，相应的呢，由于核来流方向会发生变化，最终呢就会造成评委的迎角也跟着发生变化。具体来讲，就是真空速增加，评委所面临的迎角呢是减小的。那么迎角减小所带来的影响，实际上呢就会使俯仰阻尼力矩更低。那么什么时候飞机在飞行的时候会增加真空速呢？实际上主要就是在飞机爬升到高空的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在我们飞行的过程的时候，我们一般来讲都是按照恒定的一个指示空速来进行的飞行。那么随着飞机越飞越高，高处的大气密度不断的降低，那么这个时候呢，当飞机以恒指示空速进行爬升的过程当中，实际上它所对应的真空速就是一个逐渐在增加的过程了。那么由于真空速的增加，我们可以看到与低空和高空相比呢，高空的时候，飞机以同样的一个俯仰角速率进行运动的时候，它所造成的评尾处的迎角变化会变小，从而呢会使评尾产生的俯仰阻尼力矩而变小。那么在我们进行气动分析的时候呢，我们通常参照我们前面说的很多气动力，都会采用一个无量纲的分析方法。这样的话呢，可以把飞机的飞行速度的大小以及尺寸的大小这些因素呢，无量纲给去掉，最后只考虑到一个系数的作用。具体来讲呢，如果我们想要研究一下对于俯仰阻尼力矩它的系数是怎么样的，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进一步的对这个问题进行一下具体的无量纲处理。那么前面我们可以看到，当同样的一个俯仰角速率的时候呢，会随着飞机前飞速度的真空速的改变而产生不一样的阻尼力矩的效果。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希望对这样的一个俯仰的角速率进行一个无量纲的处理，因为归根结底产生这个俯仰阻尼力矩的原因是由于评尾处迎角的改变。那么如果我们能够对于这个俯仰角速率采取无量纲处理呢，那么就可以使得最终呢，我们对应的一个无量纲的角速率等同于评尾处迎角的变化。这样的话呢，就十分便于分析了。具体怎么做呢？实际上呢，我们可以这么考虑：评尾处变化的迎角不变，实际上就对应的是这个竖直方向的来流和水平方向的这个来流，它之间的比值不变。那么我们具体的无量纲方法就是需要在原来的角速率的基础上乘以一个参考长度，这个参考长度呢，我们可以直接以飞机的平均气动弦长来计算，而同时呢，在分母上面呢再除以2倍的平飞的空速，注意这里是真空速，由此呢就可以从有量纲的俯仰角速率变成一个无量纲的角速率。这样的话呢，我们用无量纲的角速率再乘以飞机的俯仰阻尼导数，就可以得到由于俯仰角速率所带来的这一部分俯仰力矩系数的变化。在这里呢，我们说一下，对于俯仰角速率来讲的话，那么它是抬头为正方向，那么相应的抬头的这样的一个运动会产生一个低头的俯仰力矩，因此呢，低头的俯仰力矩它是负值，而抬头的这个角速率呢是正值，因此对应的这个 CMQ 导数，也就是飞机的俯仰阻尼导数呢，它应该是一个负的数。由于俯仰阻尼的存在，那么这样的话呢，就会使得飞机在维持一个同样迎角，但是额外增加俯仰角速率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如果想要达到力矩的平衡，那么就需要飞行员采用更多的拉杆，以产生抬头力矩，从而呢，使得在机动下，飞机相应的它的杆量和杆力呢，都要有一定的增加。那么在机动的过程当中，我们希望建立一下这个机动程度和杆力和杆位移的关系。我们需要来怎么考虑呢？实际上这个过程呢比较复杂，我们一方面呢是要考虑升力变化所带来的影响，另一方面呢，我们还必须要考虑这个俯仰角速率变化所带来的影响。那么怎么办呢？我们就需要规定一个标准的这样一种情况。我们对于飞机这个俯仰操纵情况下的机动过程中，
它的这个分析方法呢，重点是采用这样的一个假设，那么考虑的是飞机进行一个匀速的在竖直平面内的这样一个圆周运动，也就是一个匀速的筋斗运动。而这个筋斗的过程里面呢，我们只考虑处于筋斗最下面这一个点位之处，此时飞机的运动和受力关系。具体在这样一个时刻呢，飞机它受到的这个维持圆周运动向心力主要来自于两个力之差，那么主要呢是由升力和重力之差来决定的这个向心力。具体来讲呢，升力如果按照我们的之前讲过的载荷因数的定义，过载的定义，那么升力呢实际上就应该等于飞机的重力乘以过载，而向下的这部分重力呢，当然了就是1倍的重力。因此当飞机处于一个定速圆周运动的这样的一个底端这一点的时候，它的向心力大小实际上就应该是 n-1 倍的飞机所受的重力。而相应的呢，根据圆周运动的这个向心力的推导关系，那么我们知道此时呢，它的这个向心力应该等于飞机的质量乘以圆周运动的速度的切向速度的平方，再除以一个圆周运动的半径。进一步呢，我们希望求解角速率相关的因素，所以说呢，我们把角速率关系代入，角速率呢应该等于的是线速度除以半径。同时呢，考虑到这个等式两端，我们既有飞机所受的重力，又有飞机的质量，中间呢实际上就差一个 g， 所以呢，我们可以把重力等于 mg 也代入到这个式子里面。于是呢，左边就变成了 n-1 倍的 mg， 右边呢就等于 mqv。在这里面呢，由于 v 除以 r 等于 q， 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v 单独提出来一个和 r 相除，替换成 q， 然后留下后面的一个 v。有了这个呢，我们可以把左右两侧的质量项给约掉，然后呢，把 v 除到左边，就可以得到此时在这样的一个假设运动的情况下，飞机它的角速率与过载的这样一个关系。进一步呢，我们说在分析我们的俯仰阻尼的时候，我们要使用的是无因次的这样一个俯仰运动的角速率，因此呢，我们要在原来的角速率的基础上乘以一个参考长度平均进度弦长 c， 下面呢再除以一个2倍的 v， 那么与原来的 v 乘在一起，这样就变成了2倍的 v 方。有了这样一个关系之后呢，我们再来考虑一下飞机俯仰方向上它的力矩关系。具体来讲呢，当我们前面的时候，我们说主要包括的，在我们前面讲的内容里面，主要包括的是3大项，一个呢是零升力矩，一个呢是由于升力变化所带来的俯仰力矩，也就是由飞机静稳定性所引起的这个俯仰力矩的变化，还有一个呢是由于升降的舵偏所带来的俯仰力矩变化。此时呢，当飞机处于一个机动过程当中的时候，这时候呢，由于存在着一个俯仰运动的角速率，那么这个角速率呢，又会进一步的引起飞机的阻尼力矩，这里呢就会生成飞机的阻尼力矩系数。在这个里面呢，我们重点说飞机在纵向机动过程当中的时候，我们重点要考虑的一个是升力的变化，因为升力构成了这个纵向圆周运动当中的向心力。同时呢，我们还要考虑一下这个飞机俯仰运动的角速率，因为这个角速率相应的产生了飞机的阻尼。那么下面呢，我们就将升力的关系代入。那么由于此时飞机是处升力正好是一个 n 倍于重力的这样一个载荷因数，所以呢，我们把这个 nw 的升力大小，然后呢代入到我们的升力公式当中，我们呢用 nw 再除以1/2 ρv方 s， 就可以得到此时机动状态下飞机的升力系数。另外呢，关于无因次的角速率，我们可以用上一页 PPT 当中的推导结果直接代入，最终呢，我们上式当中替换掉升力系数项，替换掉这个无因次的角速率项，就可以得到一个完整的表达形式了。此时呢，针对这个式子，我们还需要呢经过变化，我们希望知道的是我们飞机的升降舵偏与这个机动过程的这么一个关系。因此呢，我们需要把除了升降舵偏这一项之外的其他3项呢，都挪到等式的右侧。那么这时候呢，前面3项都会变成负号。此外呢，我们在每项的前面再除以 cm_e， 最终就得到了在机动过程当中飞机升降舵偏角的这样一个表达形式。进一步，由于我们主要关心的并不是一个绝对的舵偏角是多少，而是关心由于机动过程，那么会使飞机的舵偏角有什么样的改变。因此呢，我们希望对上面这个式子，再对飞机的运动过载 n 进行求导。
那么求到单位过载所对应的这样一个舵偏角的增量。具体来讲呢，我们看等式后面的右边的第一项，这个呢由于不包含 n， 所以它对 n 求导等于0。而第二项当中呢，可以看到只有一个 n 的依次项，所以它求导呢直接就是把 n 去掉，这样的话呢，直接就把这个式子去掉 n 之后照搬下来。而第三项呢，我们需要对 n 减1求导，对 n 减1求导实际上就等于1，所以呢把这一项去掉之后呢，把其他项直接照搬。这个时候观察一下式子，我们会发现等号后面的这两项里面都包含了 cm delta E， 此外呢还都包含了一个微方，所以我们把它的这个公有的这一项给提出来，同时呢我们把这个负号也可以提出来，于是就得出了下面所描述的这样一个形式。在这里呢我们分析一下这个式子所对应的正负号。首先呢我们看括号里面，对于一架静稳定的飞机来讲呢，随着升力系数的增加，俯仰力矩会呈现的是一个低头力矩，所以在括号里面的这一项它是负数，而后面的这个呢 2w rho s 全是一个正数，所以第一项是负的。第二项呢，其中呢 G 和 C 肯定都是正 ，G 是重力加速度 ，C 是参考长度，都是一个正数。而 CMQ 呢，之前我们刚刚说过，它是一个负数，因此呢，第二项和第一项一样，都是一个负数。那么两个负数相加还是一个负数，所以括号里面是一个负数。而再看外面 ，cm delta E 我们前面讲过，它是一个负数，这样的话呢，前面的负号这是一个负数，括号里面还是一个负数，所以呢，最终我们得到这个。delta E 对过载求导，也就是升降舵对过载求导的话，最终它得到的数呢是一个负数。具体的意义呢，就是对于一个静稳定的飞机来讲的话，那么当过载增加的时候，这个时候它所需要的舵偏角呢，应该是一个负值的变化。过载越大，这个对应的舵偏角的负值的增量呢就会越多。我们之前说过，对于升降舵来讲的话，它的正偏方向是向下偏，那么负的偏转方向呢就是向上偏。所以对应的呢，就是说我们的飞机在机动过程当中，机动的过载越大，相应的升降舵的上偏也就需要越多。我们对这样一个推导出来的式子进一步来分析，我们又可以得到一些很有意思的特点。我们说这个式子呢，第一项在静稳定的时候它是一个负数，而后面这个项呢，它无论如何都是一个负数。那么好了，如果我们将飞机的重心不断的向后移，那么最终当重心超过焦点，重心到达焦点之后呢，这个飞机就会变成一个静不稳定的状态。具体来讲呢，这个 dcm 比 dcl 它就会变成一个正数。那么明显，对于后面的这一项呢是负数，那么前面呢终有一个具体对应的重心位置。当到达这个重心位置的时候呢，前面的这一项的大小呢，或者说它的绝对值正好能跟后面这一项的绝对值相等。此时呢，对应的就是括号里面的这两项之和会变为0，也就是最终会使这个式子对 delta E 偏 delta E 比上偏 n 呢这个导数变成一个为0的状态。也就是说，当重心超过焦点再往后到达这样一个特殊点位的时候呢，那么每增加1个 G 的过载所对应的舵偏呢完全是0。这个状态呢，实际上我们把它所对应的这个重心的位置，就把它称之为叫做机动点，它呢是位于焦点后的这样一点。那么我们可以看，当飞机的重心位于机动点的时候呢，实际上就可以这么来理解一下它在机动过程当中力的关系。升力主要是作用在焦点上的，那么这个时候呢，相当于随着飞机的机动的越来越大，那么作用于焦点上的气动力对于在机动点位置的重心所起到呢是一个抬头力矩，而与之相应呢，飞机的阻尼力矩变成的是一个低头力矩。那么这两个力矩如果大小能保证相等的话，就会使得飞机增加俯仰运动的过载，那么不会额外的要求产生升降舵的偏角。那么这种情况呢，是一种很特殊的这样一种重心的位置。如果我们希望来对比一下几个纵向飞机沿机身轴向的一个重点位置的话，那么我们从前到后的排布应该是重心前线、重心，然后是重心后线。重心前线呢，决定了飞机的它的一个操纵性的极限，而重心后线呢，是决定了飞机的这样的一个稳定性所能接受的极限。在重心后线之后呢，对应的应该是飞机的焦点位置，而在焦点之后呢，
下面一个重要的点就是飞机的机动点了。那么当飞机的重心位于机动点之前的时候，这个时候实际上根据我们前面的分析，那么都知道，此时飞机呢如果要得到一个正的过载，要增加飞机的过载的话，此时对应到升降舵就应该产生的是上偏的操纵。具体来讲呢，飞行员就应该是向后拉杆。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称之为叫做正操纵。随着正过载的增加，那么相应的拉杆量呢就会增大。而这里呢，如果我们进一步看静稳定性发生变化，如果静稳定性增高，对应的结果呢就是这个 dCm 比 dCl 的这个数的绝对值它会增大。注意，但此时随着静稳定性的增高，它还是一直保持的是一个负值。那么我们说等号里面括号里面这两项，由于它都是一个负数，那么这时候呢，由于 dCm 比 dCl 它的绝对值增大了，对应的结果就是括号里面的这组数，它的绝对值呢也会增大。那么相应的乘在一起，就会导致这个整个式子的绝对值都增大。相应的意义呢，就是改变同样的一个飞机运动的过载改变所相应的需要的飞机的升降舵偏角呢，就需要增加。也就是说，静稳定性增加，同样的一个机动过载下，飞机所需要的拉杆量就增加了。正好呢，这就对应着我们一直在说的稳定性增加、操纵性下降的这样一个问题。而进一步呢，从这个公式看，如果当飞机的空速增加，相应的呢，如果降低飞行的高度，也就是飞机密度增加的话，整个式子由于这两项都是在分母上的，那么相应的呢，就会使整个式子它的绝对值减小，也就是单位过载所需要的升降舵的舵偏呢会减小。那么实际上呢，从物理意义上的理解，那么实际上对应的就是飞机处在一个大速度还有一个低空高空气密度的情况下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可以使得飞机的操纵性变强，或者说呢是每季过载所对应的升降舵偏角减小，或者呢还可以说是舵效的增强。以上呢是关于杆位移的情况，下面呢我们再来讨论一下关于杆力的情况。要想求杆力呢，我们需要利用从铰链力矩，然后呢再进一步到飞机杆力的这样一个关系式。在这里呢，铰链力矩可以用我们前面所说的这个与飞机升降舵偏角直接相关的这个式子来表达出来。进一步呢，我们由于比较关心这个杆力随着飞机机动过载的变化，因此呢，我们可以对这个杆力直接的求对过载 n 的偏导数。这样的话呢，如果观察一下前面这几项，可以看到只有 ΔE 这一项会与 n 这个过载存在关系，因此呢，我们最终呢前面这求导的时候，前面这些项保持不变，就只对最后一项求偏导。进一步呢，我们再把这个偏导的数值由上面的这个式子把它代入进来。具体呢，我们可以把前面对应的这个负1/2 ρ v 方 kg 乘到偏 ΔE 比偏 n 的这个外面这一项里面，注意到这个下面有一个微方，上面有一个微方，所以呢可以互相的约掉。然后呢，这里我们可以把 kg 留在分子上面，下面呢留下对应的这个上面这项的 cm_ΔE， 而里面对应的这个1/2 ρ，我们可以呢把它乘到括号里面，因为括号里面正好有分母上带有 ρ。那么对于第一项呢，由于把1/2乘进来，2约掉 ρ 约掉，所以说第一项就变成了 dCm 比 dCl 再乘以一个 w 除以 s。而对于第二项呢，这个时候我们乘进来，因为是把1/2 ρ乘进来，就会变成1/4，然后再加一个 ρ， 然后 gc cmq， 得到了最终这样的一个式子的形式。从这个式子里面呢，我们又可以进一步的来分析一下杆力与过载相应的对应关系。此时呢，从这个导数我们可以看到的是，这个导数里面呢与飞机的速度无关，其中呢也对过载完全的无关。所以说呢，对于一架飞机来讲的话，那么它的杆力和过载之间的关系可以说是完全的一个线性的关系，也就是说，随着定常拉升的过载的增大，那么与之相应的呢，这个杆力和这个过载正好是一个正比的关系。另外呢，从这个式子里面，由于不含有跟空速相关的项，因此呢，我们就可以知道，对于机动杆力梯度，也就是随着
单位过载所需要的这个杆力的大小呢，与飞机的速度完全没有关系，不会随着速度的变化而发生变化。另外呢，从静稳定性的关系来讲，当飞机静稳定性增加，对应的是这个 dCm 比 dCl 项，这一项呢，它的绝对值会增大，最终呢，这一项是一个负数，这一项呢也是一个负数，两个项呢都是一个负数，所以说呢，它们两个方向一致。那么 dCm 比 dCl 它的绝对值增大，会使得这个括号里面的整个一项它的绝对值跟着一起增大，对应的呢就是同样的过载对应的杆力的变化量呢就需要增加。也就是说，静稳定性增加，那么同样的话，单位的过载所需要对应的杆力的增量呢就会变大，这样相应的就是操纵性的变差。另外呢，最后我们再说一下就是高度的变化。那么飞行高度变化主要改变的是这个 ρ， 那么这个 ρ 随着高度增加 ，ρ 会变小，对应的话是整个这一项里面呢，它的这个括号里面的整体的数值的绝对值会减小。那么，当飞机到达高空的时候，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单位的过载所需要对应的杆力呢是减小的，这样就意味着到了高空的时候，飞机的操纵性会有增强，相应的呢，机动杆力的梯度它就会有所降低。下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飞机高空飞行的操纵有什么样的特点。我们说，当飞机保持一个指示空速相同飞行，那么进行爬升的时候呢，指示空速相同对应的就是飞机飞行的时候动压相同。那么相应的呢，从低空到高空，那么动压相同，那么此时呢，对应的升力系数，也就是飞机的迎角是完全相同的。不过呢，当到达高空之后，那么由于大气密度存在的是一个减小的这样一个变化。那么就使得动压相同的时候，大气密度变小，相应的呢，真空速就会增加。所以在飞机高空飞行的时候，它的真空速会低于低空下的真空速。而根据我们前面讲阻尼的关系，那么真空速增加，飞机飞行的时候，它的俯仰的阻尼力矩呢，相应的就会减小。那么对应的话呢，它的动稳定性就会有所降低。而从操纵角度来说呢，到了高空的时候，我们前面刚刚说到，那么机动杆力呢，首先它的杆力梯度不随空速发生变化，但同时到了高空，由于密度的减小，会造成飞机机动杆力梯度的降低，也就是同样的这个过载所需要对应的杆力呢变小，或者说呢是同样的给了一个杆力的话，飞机得到的过载会增加，那么体现的呢是操纵性的增强。所以总的来讲，当飞机从低空到达高空之后，那么在高空里面就会造成的是飞机的稳定性下降，特别是动稳定性会下降，同时呢它的操纵性会变强。这个时候呢，当飞机进入到高空飞行的时候，就需要特别的注意避免操纵过度的这样一个问题。一般来说，我们在高空飞行的时候都要求打开自动驾驶仪，这就是为了防止在手动操纵的时候造成的是在高空时候的过度操纵。在这里呢，右下角看到的这张图，实际上呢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这么一个高空飞行的探索项目。这个项目呢是一个高空飞行的滑翔机，完全的借助于南美安第斯山脉的这样的它的一个山脉气流，实现的是很高高度的滑翔。到了多少高度呢？到了23公里，也就是76000英尺的这样一个高度，并且这样一个完全没有动力的滑翔机，它就依靠山坡气流实现了一个超越1989年 U2 创造的世界纪录，世界的飞行高度纪录，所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项目。这个项目的名字叫做佩兰2号，是空客出资支持的一个项目。这个项目目前还在进行当中。好了，以上呢就是本讲的全部内容了。在最后呢，我们希望让大家记住本讲当中的一些要点。首先呢，我们在说了俯仰操纵的这个杆位移速度特性里面的时候，我们重点呢希望同学记住，对于机械操纵系统来讲的话，那么它的飞机的杆位移会和飞机的舵面偏角成正比关系，同时呢，飞机的这个杆力会和相应的飞机的铰链力矩会成正比关系。另外呢，对于俯仰杆位移稳定性的这么一个定义，就是飞机增加空速的话，相应的需要的是向前推杆，而相应的减小空速呢，需要的是向后拉杆。满足这样的情况，飞机就具有俯仰杆位移稳定性。而对于杆力方面呢，我们主要希望同学记住的是，这个同样一架飞机，它杆位移杆力稳定性和飞机静稳定性的这样一个直接相关的关系。那么就是静稳定性增加，相应的杆位移和杆力稳定性呢，那么相应的都会增加。也就是说，
同样的这个改变同样的速度，那么当静稳定性增加的话，那么对应的杆位移呢就要增多，同时呢杆力也需要变得更多。与之呢相反，如果静稳定性下降的话，那么另外两个稳定性也跟着是一起下降的。另外呢，就是随速度变化，杆位移和杆力稳定性两者变化呢正好是相反的。那么速度降低的时候，是杆位移稳定性会变好，杆力稳定性呢会变差。杆位移稳定性呢，就是指的是同样的速度变化情况下，杆位移稳定性增强，那么就是飞机所需要拉杆的量呢，需要的是增加。而杆力稳定性变弱呢，就指的是在低速的时候，那么同样的一个速度变化范围，这个时候对应的杆力的变化呢，相对来讲就比高空的时候要更少。最后呢，我们讲了一讲飞机的这个纵向的机动杆力特性。那么我们首先呢，重点来讲的是飞机在纵向机动时候，由于俯仰角速率所带来的这样一个俯仰阻尼力矩的这么一个效果。这个阻尼力矩呢，可以增加飞机在俯仰运动时候它的动稳定性，因为它产生的是一个运动的阻尼的效果。同时呢，我们通过推导得到了一个机动点的定义。当飞机的重心位于机动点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拉杆所对应的这个杆位移增量和杆力增量呢都是0。最后呢，我们再介绍了一下高空飞行的特点。那么主要就是高空的时候动稳定性下降，那么主要原因是由于阻尼的下降。而同时呢，在操纵上，在高空的时候，这个单位飞机的过载所对应的杆力呢是变小的，这样的话飞机的操纵性会增强。那么这个时候呢，如果说不特别注意的话，飞机就容易产生过操纵的这样的问题。好了，以上就是全部今天的内容了，谢谢大家。